锵锵三人行，今天咱们临时把杨早兄啊和这个扎姐请来，表示我们要担心一下社会啊，这不担心真是不行了，撞死孩子了，撞死孩子，而且我们三个凑到一起啊，所以第一个不可思议的问题就是这个金杯面包车名声大振啊，坐合载九个人的车。杨早兄非常不理解的是，如何能够坐64个孩子，还有俩老师，这跟运煤的大卡车，逆向这个相撞，撞死18个小孩，2个大人，你说他怎么挤的？以前我以为这就只能在印度发生的事儿，在这儿又重现了。其实说实话也不是只是在印度，我现在回想，这是我们小时候就我们这一代人长大的时候常见的。但是现在不是感觉中国已经比以前有钱多了吗？这个我们不是硬件搞起来了吗？就感觉好像至少在这个大城市里边这么严重的超载，因为你按你刚才说的这个是超载了7倍啊。对。大概不太不可思议了。小的时候我们是那个车都是要公共汽车都是要拍进去的，你知道，就是大家一拥而上以后吧，那个车要严严实实的到上到最后一个人，最后那个人是扒着往里，那个时候也没有超载不超载这件事儿，只要装下就走。但是呢，公交那时候公交也没有那么多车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没感觉这个有那么大问题。现在挤公交啊，还是有这个，还是有这个情况。但是即便是这样的技术哈，你怎么就挤进？我跟你说，他们后来找了一段相应的这个视频，你就能看到，他呀得把座位给拆了，对，焊上铁架子，你知道吗？这跟球猪以积压一样，才能几层才能64个？你可以看看这段视频，就同类的车型校车，他怎么弄的？哎呀，这还有站着的呢，站上去的。你看，我有时候觉得这个小孩啊，就特别让人心疼。但是废话了啊，我就是说，看见你看这个小孩啊，就是还笑，很开心。不知道小 baby 小朋友，他我有时候觉得奇怪，他们好像不知道表达，对吧？所以你看，为什么小孩特让人疼啊？因为他病了，对，那大人特别心疼，就是他不知道他不舒服。他不知道怎么了，你包括这小孩知不知道挤，没准他还觉得好玩，好玩，对，是吧？是，可是实际就是让人觉得可怜。对，而且特有隐患，确实是隐患特别严重。这怎么应该是怎么解决呢？因为这个就是他，我看的这个报道，他就是这么一个民办小学啊，民办的，然后这个老板要赚钱的话，他为了省钱，他就偷工减料嘛，这跟那个所有的这个以前咱们出的各种事故，就比如说四川地震的时候，就发现有很多那个民办的学校，对吧？他因为政府他拨款不到位，就那个时候只能是私人来办校了，因为都要义务办学。然后呢，这批民办的学校他就这么点钱，还要有利润，那么他就盖的这房子，比如都不防震，一样的道理啊。现在这些学校就是肯定是一个省钱，对。所以他就，而且你看到这个新闻吧，基本上是正常人哈，所有的第一心理反应都是愤怒，然后愤怒就直接说，那为什么这个事情政府不出手？问题是你再往深想一步，政府出手之后的结果是什么？就是比如说前段时间北京关停了10几所打工子弟学校，那个情况是一样的，就是政府出手，大家都意思就是说政府出手买校车，让每个小孩都能坐上，都能够安全的坐上校车，可是。政府出手的话，他第一步一定是把不合资质的民办学校给卡掉。对，问题是你新的学校，因为这个学校这事儿它不是方便面，它不是一个饱和市场，它是一个不饱和市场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那么这个在新的学校没有建立之前，而旧的学校又不准开办之后，中间这段怎么办？这其实是挺两难的，对吧？你看我们一个编辑就说中央台爱走基层嘛，他有一次看中央台走基层就发现啊，就是有时候啊。
咱们现在搞这个什么中心学校制，你看在一些老少边穷地区，就是说你这学校太差了，办学条件不靠谱吧，于是呢我就相对集中到一个地方去，稍微好一点，但是在最远那个村的孩子你知道吗，去他这学校，他们说看这片子就像是电视连续剧长征啊，就是爬雪山过扫地，两个大人领着这个孩子啊，一路带着干粮，爬下深谷，攀上悬崖，中间这孩子喝凉水，喝泉水，喝拉肚子病了，这就送回去，那你就不能上学了。对，好家伙，就一路跋涉呀，十死七伤，到了学校。但是这个吧，真的是中国太大了，对，这问题它就很不均匀哈。就我知道，就比如说北京的郊区，像这种延庆和密云，它现在这个9年的义务制啊，它包括就是学费免了之外，还包括吃住。就是如果它集中了，就小学它是，比如说他离家近，他在那儿上了，然后现在外出打工太多，他没有那么多的人，比如有些就带着小孩进城上别处上学去了，他就集中了，集中在一个地方，那不就有远有近了吗？但是像在北京这一带就是比较好的地区，好像这个小孩就可以免费就住宿了，他就没有这个跋山涉水的问题了。可是一到底下，你看这一到甘肃是这种情况，这种校车，而且我相信就你说那跋山涉水的肯定不是在什么北京、上海、江浙？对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是那种条件下，你有一金杯面包车坐，他爹乐坏了。他已经很高兴了，是吗？几而且我听说那浙江还有花什么，就买那美国式的校车。40万一辆的，对，那美国式校车。你也知道是吧？浙江德钦嘛，那现在变成一个标准了，叫德钦标准。问题就是说，因为德钦算是那个全国百强县之一，对对，那你百强以后的这种县怎么办？这个是个问题。哦，他们自己就有钱买这种，对，他们就是财政拨款嘛。县政府比如说拨200多万买校车，每年再拨200多万给维持校车运营，他能做到这一点。所以这回甘肃一出事儿啊，把德清显出来了，是吗？对吧？不是，而且我看拿浙江浙说事儿，它永远是中国的一个那个窗口，你知道吗？而且我看他们那个什么微博上那不是泄愤嘛，说现在不都国家也挺为难整治公车问题嘛，把那个公车都拍卖了嘛，对，拍卖了，转成校车，都转成校车嘛，哎，对，这是一大的，这大快人心的事儿，而且还有人支招，就说的，这公车这是一笔省下来，还有就是。说你这个财政拨款，说其实你们不就是想拿回扣吗？啊，说的其实校车是很贵的，你们就多拨点校车，然后你们也拿着回扣，然后还得民心，这不是一举两得的事吗？我跟你讲，这方面咱采购校车方面真是应该跟美国学习学习。网友，我发现中国网友，中国一出事儿最爱找美国是吧？找美国，咱们就看看美国的兵器，对吧？你看看。上边这个是咱们这个肇事现场，咱们这个金杯面包车被运煤的卡车撞成这样吧。美国的校车都是黄色的，美国的校车也曾经出过事故，这是被一辆悍马，你知道吧？来自美国军方家族的这个悍马呀，撞了美国校车，结果你看，悍马车头被撞得稀巴烂，我们的校车连个角都安然无恙。对，这就是美国兵啊。好，你再看接下来网友我们找的，这是哪国的来着？加拿大的校车啊。你再看下边，日本和美国，你看日本还弄一个娃娃，对，这种校车，是，他们就比呀，就说人家美国的校车，我给你读一段啊，美国校车还有这个宣传词了，咱们看看美国校车，就是。每一天我们的路上都有50万辆校车在行驶，就是运送着超过2500万学生，每年只有大概5名学生在校车事故中死亡，但是呢，这些事故都跟重大灾害有关，相比之下，每年有800个学生在上下学的时间死亡，因为他们乘坐小汽车步行或者骑自行车去学校。这就是说，扎老师，你知道吗？你像说北京、上海家长这都有点钱的私家车送孩子，觉得是很好。人家美国的这个校车比你的私家车家长的车安全超过40倍。对，那么你坐哪个车？因为它校车个儿大呀，我都这它都标准化，就是这种黄色的美国校车，而且它都有一个牌子，就出来所有的人要给校车也让路。你知道，就是他来学生上下的时候，这条道都是要清空的。你看很多人从美国校车的这个概念来自哪里？来自《阿甘正传》。就是阿甘坐上校车，哎，象征他梦想的开始。后来他送他儿子上校车，
那杰尼的儿子上校车，象征着梦想的又一次开始。所以那个美国校车负载的那种文化含义，还真不是一个校车这么简单。而且这还真是西方的几大价值支柱。那天我看说卡扎菲老在哪儿躲呀，什么医院、教堂、博物馆，我就发现这就是西方三大神圣价值嘛。现在就这次我发现西方神圣价值校车，什么样的情况大街不能走别人。他们说美国的校车呀，这个车一停，啪会弹出一个停车的标志，红车牌，所有的车呀，你不能超过它，不能超过它，你都得让他孩子下车，稳妥了，完了他走，而且必须要差两个车位以上。对，这个是有法律规定的。我们什么时候这个大街清空呢？对，别说清空了，我就知道那个小学就是上这个学校，如果有小学，因为我女儿前些年上学的这个小学，就是她其实已经算是到就是接送孩子期间，她那条街不能左行，她就减少了一部分车，就是从那主马路过来的。但是一到那个上接人的时候，那条街简直就是一个哎呦。即使那个景象，就是人行道上停的也，比如因为有私家车来接，他没地方停，就全挤在那儿了。然后各种各样的家长站在门口，就跟罗马市似的，你知道。然后就在那个街上，你要是带小孩以人行道，其实那个时候是非常危险的。而且这个给小孩造成很不好的一个示范。不过我知道有一个案例，就是因为我外甥女上一个学校，他那学校就是让每个孩子都带一封信回去给家长，所以说这样不好，希望你们把车停到那条街以外去，还真见效。现在基本上那条街就不停来接孩子车了。我估计咱们出了这个事儿也会有点见效吧。咱们这个儿童血肉铸成长城的这个代价，至少能教会咱们就懂点吧。就是我就说这个几大神圣不可侵犯，就说什么真正是特权呢？人家都说了，校车在这个国家才真正应该是特权车呀，是不是？对，咱们先去一下广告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这扎老师，好像在网上还看到点什么话题。我看的特有中国特色的一个反应哈，就是这校车这个出来事件出来以后，有人就在网上看到说潘石屹先生，这个因为他是来自于甘肃的，没错，对，而且他是他得捐钱，没错，就是说潘石屹就是一个帖子，捐多少潘，捐多少潘，对，就潘说的，这个只要转发我这帖子哈一万次，我就每一万转发一万次，我就捐一辆车校车，然后过了一阵儿就没一阵儿，其实这才一两天的事儿，就马上潘石屹出来就辟谣了，说这帖子不是我贴的，我说我要是这个为家乡父老乡亲做事呢，也不用这种赚眼球的方式，这是一种逼捐，来赚，这就是新的一种网络逼捐。其实就是说他感到了逼捐的压力，因为当年那个地震的时候就有那个王石他们都有这种压力嘛，就是你这么有钱，你做了什么，你为什么不捐？当然也有另外一种反应，就是说的这些真太二了，这些网民一来就是说让网民捐，这是这个是公众该管的事儿吗？谁最有钱呢？对吗？还是国家最有钱？国家的。其实啊，这个校车事后他反映的事儿特别多，还有一个点可能注意的比较少，比如说你说这事儿让政府去管，政府其实监管呢是相对比较乏力的，因为这个事儿跟他切身利益无关。那谁跟这个校车的切身利益最有关系？谁？小孩和小孩的父母。你刚才说小孩是无法表达，但他父母可以表达。问题就是你发现一个特殊就是情况，在整个中国的所有学校里面，家长极其弱势，极其什么？极其弱势，弱势。基本上就是说学校要干什么要做什么，家长只能听喝，很难发出自己的声音。我们没有家长委员会这个东西，除非你是有钱的家长。你看刚刚那个视频里面，即使你看到了六十个小孩挤在金杯车里，家长能怎么样？你要不退学，你不然的话，你也没办法去说服说你监督这个学校说你不能这么干。做不到，你这一点提的相当好，特别好，你知道吗？咱们中国呀，好像就是做顺民做惯了吧。我说不是对政府啊，就包括对于很多服务业的这个事儿，也是很感觉啊、哦，我的孩子坐在这样的车里，你比如说要是一外国人、美国人那帮，那就是凭什么我的孩子怎么能坐在这里？你知道吗？我有时候挺瞧不上美国人，但是有的时候你也不能不认他，就是说啊。权力意识，我就发现呢，他们总是没事就要愤怒，就要吃惊。你发现美国占领华尔街吗？怎么这样？对，哎呦，这大惊小怪。有时候咱们跟美国人交朋友，会觉得你们至于这样吗？可是你现在发现啊，我们就太少这种大惊小怪了。对，如果你一个当爹的，看见自个儿孩子坐这车啊，你怎么能够接受呢？但是咱们就认为那就是这样了。要不你交10万上那个贵族幼儿园，要不你有私家车，是吧？对。
不是他，你这个就是他肯定是最弱势的一批家长，他才接受这个，对对吧？对，因为其实现在学校的现状是，就有钱的家长在学校里马上，其实学生都分三六九等了，嗯、就是同样的这个学校、嗯、交同样的钱，你这家长有钱的话，他以各种方式就是打点这个学校，包括然后最后他就、就是北京官厅这个打工学校，其实北京有很多小学招不满人，那为什么还显得那么悲情呢？很多媒体报道说小孩最后一刻又哭啊什么的，因为你把他们逼出这个打工学校以后，他们的父母没有钱去上正规的小学，对，他没法上别的，他承受不了这个经济。正规小学要很多钱吗？肯定比那个打工子弟小学要多得多。对，咱们不是义务教育吗？我说的是义务教育，但是这个说的就是，我都跟这个，比如说，就是北京这样的出租车司机，嗯、他们小孩说，你为什么我为什么不进城来啊？嗯、就他得坐三个小时进来开这个车，嗯、要不然他说我一进城就得租房，媳妇儿也得来，然后孩子也得在学校上学，嗯、学校上学，我说这不是都义务，现在都免费的呀？就他说不行，你还得托关系。而且呢，其实他还有各种各样的名目收你这个教学费，但是杂费呢，课本费呢，对，这个也营养费呢，午餐费呢，校车费呢，都在里面。对，所以啊，就是我有时候我作为一个对国家负有责任的人，不是我替他们着想啊，对，我就觉得啊，就说你知道吗？认为我国成为一个什么现代化国家，我发现是个幻觉，是个别指标上，个别大城市。也许达到了某种跟外国有一拼的表面的程度，可是基本上啊，还是一个很多乱七八糟的、严重落后的发展中国家。你不就是你这个就光这个校车，你就会发现呢，它不是说一时激起千重浪的事儿，很多事儿也有媒体聚焦的偶然性。你知道这事儿一捋出来，我可以给你捋一捋，你一看。这校车早就憋死过孩子了。咱们这摄像给你看，这是他们一缕近年来的新闻：一岁幼童被幼儿园校车撞断大腿，校车被撞飞，车轮悬桥外。这个女童下校车被校车压死，下车给压死了。这个幼儿园校车违章被撞，二十多名小朋友遭遇惊魂。这个是。幼儿园校车冲下百米斜坡，致二名幼儿死亡。这个是三岁男童被校车倒车时撞死，司机竟称不知道。这都是发生的新闻啊！对对，你这时候你就发现这是一大堆问题。没错，而且它不是一个就换一批新校车就能解决的问题。你说是不是？因为包括校车司机，我问过一个人，他说他不太愿意当校车司机，因为他得卡点儿。然后那个路上又说不清楚，人又多，责任又大，钱还不比别人多挣，他为什么当校车司机？我觉得你现在说这个什么政府这国家管的幼儿园，我就弄不清他们什么机制哈。但就说这个民办私营的，这个是需要有一个准入标准的吧？按说，这是政府管的，就是说你严格限制，你达不到什么样的时速，你知道有的幼儿园不后来不是给爆出来吗？那个校长啊，那个这个幼儿园的这个人呐、啊，老师啊，那都是老鼠啊，你知道吗？吃孩子的伙食费呢？嗯，没错。最后给爆出来，是真不要脸呢。你说的那关了那些家，我们就是心情会很矛盾。一方面，你觉得他解决了一个政府没有解决的问题，给这些打工子弟提供了一个就近上学的。可是，一方面他确实不达标，因为他其实他不是出于做善事，说我啊，我就是为这些孩子解决问题，他是要赚钱的。他赚钱赚谁的？他就是吃这些孩子呀，吃这些家长的，所以最后他就是不达标。政府一查一个准儿，还真。那是不是中国这批中国孩子只能面临说我不上学，还是上个坏学校的两个选择呢？到最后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吧，咱们广告之后再选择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哎，咱们选择。我就说觉得这当然是一个多方面的问题，一方面就是作为国家现在这么有钱的这个教育经费还是偏低，这是一个长期大家都在说的，是要达到什么4%还是多少，已经叫了多少年了，跟很低的排在很后的国家相比，你现在不是就已经大国崛起了吗？是不是这个为什么教育经费这么重要的啊部分你拨款还是低啊，对吧？这是一个，但是大家同时又在谈哦，好像都是不能都是政府，一切都是政府管，又谈国进民退，在多方面都有体现。那你就应该让这些民办的民间的资源来办教育的有一个渠道，比如说除了他这个你要监管他，这是这个问题出来了，是吧？就是说他必须得达标，他才能办。这个监管的这笔钱这笔人当然是应该政府来出，我觉得。另一方面就是说，你要让这些办人
办学民间办学的人，他有正当的渠道来办学，有利润可赚，而不是通过这些偷工减料吃这些孩子。就是说他是在做一件好事，但是他应该做好事也有好报，对不对？政策上必须鼓励。你比如说，你跟潘石屹说，你说你买校车，你所有的那个买车款都可以抵税，他肯定干，就是对吧？对，要说的就是你要有这个财税政减税政策，我办教育和我去炒房地产或者干什么那些暴利的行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这个投入我应该在税款税务的政策上，你应该能抵税。嗯，这就我们现在啊，都是为什么叫抢钱呢？嗯，现在艺人们走学都不叫走学，这叫抢钱呢，就是逮着一空子赶快抢钱。嗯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拿孩子更是抢钱呢，就是办幼儿园办学校，就吃一口睡一口，下一抢更不想。然后现在就变成一个恶性竞争了，是恶性竞争就是互相压低啊。对啊，你压低压到最后不可能再低的时候，你只能从孩子嘴里刨食，因为他也不会表达嘛。所以说其实说白了就是这个市场怎么把它做好，你必须要引进优质资源。那怎么样引入优质资源，这个就需要政府的一个无形之手在后面要调控了，不是有形之手。嗯，不是说你关掉不合格的就算了，你不然解决不了问题，你问题还是解决，还是得怎么样把优质资源、办学资源、校车资源引入到这个教育。所以要我说啊，还是这杨早兄说的，我觉得对中国这个父母啊也真是感叹，我们这个民族啊真是很能够忍耐啊。嗯，而且很没要求啊。对，对吧？你想想这个都这么心疼孩子的，啊，你这个你的孩子64个孩子挤这么一小车里，是可以容忍呐，啊，可以容忍呐，啊啊。中国人，啊，你要知道中国的这个起点有多低啊！刚才说了，我不就回想跟那个他们比的话，可能你有个校车，有个金杯就不错了，不错了。你知道我们小时候那坐那个硬座火车，那都是十几个小时、20小时，椅子底下都塞的是人，一路上恨不得都没法去上厕所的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个我在我们公司工作十几年，我的体会啊，就社会是残酷的，你一定要敢提要求啊。你这个人一定要有要求啊，是你没有要求只有自己倒霉啊，对，你知道吗？而且还真的不能永远跟那最差的比。对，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。你有要求你去要就可能有，你不要永远不会有。